大头儿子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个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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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五个吻。围裙妈妈，小头爸爸什么时候回来呀？要很晚呢，你先睡吧啊。那件事情怎么办呢？什么事儿？五个吻。放心吧，等小头爸爸晚上回来啊，会补给你的。那我已经睡着了，又不知道的。来，干杯。来，干杯。又十点了。对不起，我要先走了，后会有期啊。嗨，你再聊会儿吧，现在时间还早着呢，干嘛那么着急走啊？我的大头儿子啊，每晚临睡前都要给我举行一个睡前仪式。哦，什么睡前仪式啊？神秘兮兮的，说出来听听吧啊，说出来听听。那是我们父子之间的秘密。好，拜拜。睡前仪式，有意思。围裙妈妈，啊，什么事儿？你来看，怎么了？